家里安顿好了，身体也健康了，哦，妈妈也身体也都很好，那或许就那时候其实是偷偷发愿，如果我按这个堂，我签这个口，可能会让我妈妈的生命的安然自在，那我一辈子会有生命跟你拼，跟谁拼？跟道来拼。因为或许的个性我以前英雄气概很重，认识就是朋友，朋友就有通财之意。哎呀，所以或许很多钱都放在别人家的口袋里面。你拢个朋友啊，好，你实在就啊，这就拢无用的。哎呀，或许迄阵你台北要上班咯，哎呀，一个同学讲，细汉你敢有钱？安怎我欠7000块，为7万，我为台北遐坐电车等下到遮来回我坐7400，来回7400块为着摕7万块互我迄个同学。对啊，因为或许就是即款无啦，所以阮太太讲哦，你只要对你朋友好。挂一半互我一世人对你做到。这是后学太太的遗憾。哎呀，他以前英雄气概很重，不知道怎么回事，反正可能电影看太多了，不是穷人就是英雄哦。所以为什么这么因缘？当然就是来自于妈妈的身体。当然教奉教育，或许头头好完的死也没有得安尼病，没有咱生命安得病，所以其他就是一路对往前死。习启发、习开发、习创造、习然后发现了后学也来到家里面成全，是他让后学的生命从此走到不一样的人生。所以所以其他的一世人就甲对调安尼，都会使讲照咱王典师虽然讲伊讲，伊从入咱道场到即摆伊的包袱随时拢换掉伊的包袱拢无拍开了。所以要讲到宝光重生的节气的原因，当然节气就是大家拢嘛会上爱，拢为迄个第六代那么它节气的原因，如果在台湾能落地生根，那当然就是无非就是有一些观念、一些理念上，就像刚刚后续在讲笑话，你人老通理性，但嘛唔像咯，完了无解一世人行倒来就是，理念真正足重要。所以从政今仔日的成功，应该两字，问候就是听话。当然每一个团体拢会听话服侍，不要疑心谎言。这应该大家收到人拢就是咧做这工作，咱就是拢咧做这工作，所以叫我既然有缘法就是对互对，安尼就对。所以或许就一路对，只要顶下输一句话，其他就是 OK。要输要创啥 OK， 要输要安怎 OK， 或许掂的。迄阵拄则讲嘛，83年开迄个有机店，投资100年，120几万，顶输一句话讲嘛是怎等的，门关的，车开的载去台北讲就载去台，就载去台安尼，迄阵真才少。人才足少，所以而家就是真安尼所以真感恩今仔有这个机会，感恩老师准备，其他嘛感恩洪教授但是这个从政崛起的时间或许还没有生出来，从政宝光组成立的时候，或许还没有生出来，这等一下会跟各位报告，或许姓朱世煌拢无熟悉啦我同学或许另外一个我一个朋友真的没有说首先是感谢刘师弟咱所有的问题，咱前面大家对我是为高薪在对，有这个机会，会当来和大家见面今仔确确实实真正是洪教授有了机会，嘛是咱洪电视有了机会，对所以各位前辈，谢谢，咱就是以这个修道过程，或许当然嘛是一世人上课上课当中，晓得亲身体验两件代志，真正就是这两件代志。因为为什么这两件代志晓得会遮尔啊觉悟？是因为晓得个细汉的经历含各位前辈可能也无啥共。晓得自细汉10几岁就知影讲这个世界怪怪，为啥怪怪？因为或许拢看到你看袂到的一款物件。所以或许迄阵就亲身在体会到说，这什么东西怎么跟安怎睡在一起？迄阵阮住伫金鸡川足爽的啦。妈妈伫高边边咧做咧开苹果树晓得拢会透早些，拢会下昼顿暗时看遐安尼来好食。大概若咧倒咧眠床的时阵，看过，总有当看到另外一间，另外一间下面仔有脚走来走去，顶面是仓库的，上面是仓库的。仓库的上面下面为什么那么多脚？迄阵毋知影惊，知影是啥，就一直看，所有角度是拢看到。较大汉知影讲迄期的时阵，我惊死，那个事情就很大条了。真的，只要是黄昏一到，就是我的末日，太恐慌了，太恐怖。
后学，甚至恐慌中、恐怖中还好，我看到的都跟各位一样，只是没有脚而已。我的同学为毕业了一条就来比你上顶讲的庙内底啊，你看足偌远。伊要过迄个要去大毕了，要转去因大岛了，吼，结果高速公路伊看一个山跳落来，好伊山足重要，啊，佫倒转来一直冲伊到学倒来停哩，学倒来是倒哩上架，讲的门口撞入去上架讲内底。迄个嘛是当然外口飘来，啊好是做好运，看到人个个拢共款，咱拢共款，只是伊袂笑。真的，或许在这边看书，你说在那边奇怪怎么不能动，就看到，这边出来，然后一直等着，他只是在后面，拢无去望着了，拢袂紧袂来，所以自细汉就含好个算到30岁，到30岁开始发愿了，伊才离开。所以或许有你看有遐济年的即款无用的经验，所以或许亲像知影讲有保用的就有几成对无？啊是毋是有身份？既然到咱大家有真正有缘分有身份，那么就有因果有报应对无？是毋是就有一个天堂等咱去哩住？嘛有一个地狱等咱迄落咱慢慢来落吼，嘿啊，因为好咧就几啊去哩啊，所以或许会知影讲，尤其迄段时间，我亲爱阿祖要离开。迄个通我自细看到大个阿祖，可能咱离开，啊，过来，咱咧做生意时阵，迄阿伯真好，迄阿姨真好，可能咱离开，所以常常有这种生命上的离开，让或许觉得说，好像那会安尼，迄亲人，咱家庭好的亲人，咱真侪咧离开，所以那时候对生命已经有不一样的一种想法跟看法。进入道场，哇，才能确定说尽孝跟修道，三者是不能等的。哎呀，以往是像这两样，这5年来就要去大陆。对福建、福州就比较上海，嘛为迄个泰国、印尼、越南、去安排，种种拢是这3个国家到台湾咱总来总去，真感恩，会晓足感恩的。如果今仔会晓若毋是离岛停咧新岛，有可能是下影响个一个比赛。真正是安尼，恁笑，咱嘛是无法使，无想就是变安尼，有尾就变阿婆阿妈。所以就要因为有特殊的即款生命体悟，佫会当有遮尔好个一个缘分来到遮尔好个一个团体，甚至佫对着遮尔慈祥个一个听师，这个听师我嘛爱甲伊甲鼓，听师也甲鼓这年过，因为迄阵咧开有机店了，听师拢来关心，关心了后，拢会知听师今日来食孝顺，来食有机的，因为因下组有一个迄个蔡工师蔡董伊咧卖孝顺。就是规人地遐咧卖酵素，好势做有机的拢嘛买酵素，就去甲买来卖去落野菜，咧就使点仔顺便。特别早起迄个蔡工师今年50外岁，好势一直到31岁，对阮即个25、26岁，迄阵点仔算到25、26岁伊26岁25、26岁来台南，领名25岁领名就来台南安尼。伊嘛是去世界各方面啊，倒转来，去到上海，去到泰国，去到印尼、越南开放了倒倒转来，真在是水开放，开放了转来，转来了来台湾，有机会再去。我讲毕恭毕敬，我是想说，这阿伯你对我这个小姐，那遐尔毕恭毕敬，是到底什么情形安尼？好势拢有人问，当然问讲，我感觉恁遐对真有信用安尼伊也道歉，咱也会道歉，伊的行为真耐遮好安尼讲。你拢爱直定问，你问无爱讲惊你毋相信，毋讲你搁讲，好啦，我讲啦。伊的累世修道的德气内底，以我都为他咱讲话当中，为咱的感情眼睛是灵魂之窗，他从眼神可以看出这一个人过去累世以来的德气。所以来讲，恁即阵是二地菩萨要来证三地，哇，迄个心情不是给我规律啊！各位前带领我的人是不做不下。对你菩萨身躯，无我嘛佫一个小菩萨，无嘛是一撮热汗，敢袂拖地公？好势真的，他是给我力量。哇，原来我对着这尊才挺好的。从那个时候就更死心塌地的跟着他。他说一我就一，说二我说二，就是这样子，从来没有打折扣的。是因为后学认为这是在做孝顺的一件事。孝顺是干那是以我来祖先。因咱若无点仔孙来厝来甲拜访，嘛无妈妈加活10几年，嘛无咱有修道，
甚至有这个机会来参加搁较深的迄个道理的演习，然后有领名的机会，拢总是即阵，真正是拢这个洪老师的主笔，甚至迄当时伊当然很多小插曲那就不用讲，真的是感谢天的师傅，真的是非常的感动，非常的感动。所以进校跟修道绝对是不能等因为这是生命中的大事，就像刚刚后学报告了，修德后学天就是中校两转。为天地立心，生民立命，往圣继绝学，万世开太平，这是不是大忠于这个天地？真感恩，因为咱咧修道，咱的祖师，咱的师尊，咱的师表，咱祖先先辈，感觉咱有咧修道，有咱亲心，就互咱看到，就是妈妈的活的这个福报，加活遐久的福报，真感恩的。所以后仔就亲像天原来修道就是咧尽孝。所以阮后仔就甲即阵，阮即阵王菩萨，我就当做是大人咧甲友孝。所以后学拢交代50句，后学比综合堂是50句，就是负责50区，因为我们现在有105区，104、105区应该是在综合堂6个单位我们属于综合堂，综合堂就有105个点传师这样子，后学是50区那所以后学拢交代50句的这东西。咱是咧做中校两全的工作，咱就是咧友校的工作，咱就是咧做友校工作或许一样，从刚刚讲的阐述一次给我们的同学听，洪老师当然是安怎带动安怎联手自主来到永康，来从一个小佛堂，然后如何建立现在一个大佛堂，甚至会跟他们聊很多了，当然平常聊天就聊很多，20年来，我看到洪老师食头起一条树1间活动4000万。你嘛好势，拢大家头先嘛感觉足震撼，无头无路。但是伊无够伟大，星云法师倒来厉害，圣严正明法师倒来厉害，哇，那个就全世界对吧？但是跟着他身边，看到他的德气法相，慈悲厚德大爱，或许学了20年还学不完。这是或许非常赞叹和感恩的一个地方，所以修道才是走上生命的轨道。既然修道，第一个忠孝双全，中孝两全第二个。修道才是行向咱生命真正的轨道，生命下来，郑校长各位前辈，如果若有接触过郑校长，各单位已经在人生的真谛，伊内底有写人生的真谛、生命的意义、存在的价值。这有需要咱，不管咱其他民有道德，咱社会zan处道德、社会定律道德，爱去体会人生真正意义，我袂记大家无见伫倒位。所以后仔83年，你听到伊的课了，或许伊的录音带，我就一直听，开汽车落车就一直听，一直放一直听，甲听伊20年，每一遍听袂先啊，每一遍听体悟无共。因为第一遍听时我就徛伫里头，是毋是安尼？我是徛伫里头，第二遍听我徛伫2楼，到即摆我今仔爬去23楼，听的境界有共无？因为我们法国从这官微讲的，在台南市是在23楼。北那个上顶讲住哩就是天33天了，无极天是第几天？我是拢感觉34天，因为33天就上顶讲咧管的，33天、34天就无极天。官微所讲即摆是23楼的，阮顶面阁有24楼，爬去阁有15楼，阮阁剩9天就到。所以我是很感恩，真的很感动。这个等一下会再报告。所以，了解到生命的实相，了解到生命的意义、存在的价值，我来对待。所以后仔继续搁变安尼就对啦。因为后仔主头无介悬，嘛无真大地位，一世人都拢咧做工，做5工，所以只有就是用即款想法，用生命来。但是讲个生命含道高贵，含道来面，慢慢了解着讲，原来因为咱修道，咱知影就是内心甲外王嘛，内心的部分就是你个人的修养，外王就是你所做的事功嘛。曾经就是咱咧修道过程嘛有人会看不认，就讲哇，这是做咩咱拢爱一直修一直修，因为
报讲从前到目前为止还佫真细。咱咧道场内底含咱现个比含建地比含含迄个玉山比含，啥咱非常个细，到目前为止还佫真细。吼、有，拄则咱王地师主比，啊芳仔管，但是像你芳仔管带好水调袂落来，是不是就是对啊？咱报讲从前到即摆佫一个小单位，一个小团体，吼、是真认分，拄好有。以这个10大行程哈，10大行政，大家是报告各位前报告，10大行政的部分落实的很深，所以在10大行政的部分有培育了很多的人才。那有人才，你总要让他有舞台啊，是不是？啊，所以才会想到说，如果有机会的话，就让这些这些道亲同修出去帮忙，反正都是一家亲嘛，我们都是一师之徒，然后周书的徒孙，所以咱拢一没有记住，说一旦到什么到上干。就一个真单纯的下蛋斗相共，斗相共，下蛋做安尼尔，安尼尔，咱丰田师主比安尼好，空气甲实在无啦，真的啊，所以一花一木都有生命，一山一水都有禅机，一人一事都有道理，一举一动都是因果果。咱是纯粹的一个内心有好风，咱才修到着自己一人自打打的，家己都徛袂好啊，免免带出遐济东西，输因对咱台湾为着大道理拼命。就是大道理拍拼，所以生命大事就是讲，即个理念，伫咱宗教内底，咱的门风就是听话，咱的门风就是听，所以或许对于王典师，上秀现在的辛苦，比咱台南王典师负责人，工会负责人王典师身边，就是学着伊的慈悲厚德大爱，过来就是听话，伊也是含会晓，就是尽量学伊的。伊个迄个听话安尼尔，上好一句话，好，马上车坐就转去。好，定定拢那个做很久，你有空吗？那个什么，讲好，马上到，或者车给你加油啊，紧洗啊，迄个臭生活伊啊，紧重新洗即摆就补，补好了，去伊个办公室啊，甲伊个包包挂咧车顶啊，恁去不要就别带。咱要菜钓啊，先出门。要去见孙女，要去见领导，要去宗教啊。伊即款为什么做爱在？你知影？因为对于大家在身躯边，你着咱吸收着伊的灵气，所以咱听着伊的功夫语，对吧？所以好势做爱在，上讲做爱在中枢，要只要若有机会，就做爱在迄个对。所以有理念就敢若一只船伫海中共款，你若无理念，就是敢若失去着指南针共款。所以一只无目标的船。一个人若无了解人生真正意义，我就计大家目标，就敢若海上要驶飞船共款，毋知要开倒，就敢若是路口咧开汽车共款，无目标，无方向，嘿啊，所以一只船若无方向，无目标，无理念，永远都毋知咧创啥，就是永远拄袂着顺风，所以理念足重要，所以行到迄当时，从迄阵有含苗做伙收的，拢伫花莲做，或许因为遮就无，迄阵就干花莲做，拄则歹势，迄个就无法度带去迄个，无法度，我周前人是非或许认识他至少也19年，真的很感恩的。那时候从光祥圣堂那边引进过来，有邀请好几次到后续的 IKD 复合式美容术之面来，前人拢有一段给大家看出。像拢有当然嘛是有真为好大，迄阵在点师傅有教我是袂记歹势，但是或许知影，因为以前讲伊我袂晓，我两个套到外迄阿伯你好，阿伯你，坐伫边阿伯，袂熟悉就安尼，有熟悉就听你好，所以迄个是咱前人很慈悲，每个月应该都跟郑校长一样，每个月都会去好多次。只要有去到台视，可能都会到后水那边做一做，应付餐这样子。后水的店那时候开在奇美医院大桥2街，后面又有停车场，所以也很方便。所以我那时候就后面的是好前面，所以也认识很久了，跟各位一样久了。所以我们各位亲人各位亲人知道这一句话大家都很熟，欲除诸佛龙象，先做众生马牛。或许拢常常安尼想啦，但是每个先慈悲，这课就是咱的道好对吧？办道心好，像咱的先医先礼对吧？
啊，护士也无剃光头，点3点、6点、9点对无？当穿即厝，啊，就带一边护士，即摆目前带100来个签口，家己个区啊，护士就50区安尼吼，吼啊，家己就带100来个签口，吼啊，搁一队还无签口的安尼，吼啊，个人是按无几间学堂，20几间学堂安尼，吼是还阁无济，数字还阁无真济，但是护士拢一直在想讲，护士是何德何能，能让这几个人这样子的跟随着我们？啊，无穿加西，对无？啊，无剃光头，啊，无夜班书啊，啊，无剃3点、6点、9点，啊，因是凭啥要来回来？凭着天文数学，凭着咱的祖师，老祖师，凭咱子孙数月来得去。哎呀，所以或许想到这，哇，更加战战兢兢，更加感动，更感谢，真的非常的感动，感谢。所以或许就那个时候就立下了第二，不知道第几个月的了。只要是那时候就后学就请点师资的，点师资对哈，只要是后学能上的课，请点师哦，不用亲自为我帮后学报，只要后学能上的就帮后学报。那时间到了，跟后学讲，后学就算店里休息也要去上课，就是要做一个听话人才，要做一个好表书会当运用的人才，要做一个互伊哦做好运用的人才啊。学习如何被人需要的人，学习做一个能让别人利用的人，在道场可以利用的人啊，他因为或许有才疏学浅，啊无法度的，就是干那要做工，啊所以做工拢袂晓来做，袂晓来做，所以以前人咧分组的时候，或许拢抢迄个膳食组、总务组，啊抢一个20外年哦，我当时拢问讲，教授，啊你干那要遐尔？哦，毋是啊，你哪会想我干那要遐？你要叫我迄个资讯组、道务组、哦文书组、成全组，我嘛拢袂晓。只是迄较清气，想迄哪有人做啊？就摆安尼甲伊讲，对啊，啊这总务组爱开车啦，吼爱安排车啦，爱安排啥，我来做，我就解用，咱会晓有作用，所以看能我来做。啊，或许餐厅做30外年，那当然很自然的，是不是膳食组的或许来负责安尼？嘿啊，啊所以或许今天伊拢当作会晓干那会晓遐，时代行政哦，逐组咱拢爱晓，这才能被道场全然的运用，好，全然的利用。哦，不是不好的利用，哦，确确实实要让上方给师作为一个很好运用的一个好人才，这几样不用写的，爱家己学起来，好，所以或许慢慢体会，哇，自从安尼了，或许体会善良是好药，一个善良的人有德有德气，有个性，哦，有志气，哦，有格局，有定来，有深度，有宽度，有所谓态度决定高度，会不会决定长度、远度、深度、宽度。到后来就会造就你口袋的额度。一个态度好的，真的生命过得好；一个态度好的，生意做得好；一个态度好的，夫妻过得好；一个态度好的，人生就一定会好。各位，善良真的是好的，在道场就是让或许学到善良。哎呀，所以真的很感恩，每一个过程，所以或许从1楼一直跑到现在光辉讲堂23楼，或许每一楼都是非常的扎实，每一楼或许都很感恩的，这样一路的爬上来。真正做工作，这是咱下来好精神，对不对？对。我讲话你跑声就吹了。对啊，无甲咱下来闹苦。或许大哥那时候也跟着或许带着全家修，所以或许的大哥朱师贵也是，他也跟或许一样，同时期。他晚或许9年进道场，他也是在同时期，因为他是硕士，他道场就要栽培整个学历高一点的，所以他在那时候有点或许很感动了。哇，那时候在乡都认识我们2个人，哇，传为美谈呢。哇，你真假呢？哇，这2个这样出来，所以做感恩的都做感恩他。啊，拄则咧，迄个已经报告完毕，即摆来来讲咱今天的主题，讲从政治源流与发展啊，或许拄则有报告过，不讲从前成立时候还未出世。所以当王鼎生主笔讲，是不是你迄个咱爱上单位有需要迄个有来邀请伊就讲要互伊来了解一下，哇，迄个就足欢喜的，但是前看敢地好分去，因为讲从前成立是上海，迄个时阵还未出世，搁到台湾的时候，搁算到目前为止嘛，搁一个小后学啊，
所以这应该是来头前辈，上古教书因即款的前辈者来讲安尼吼，讲到台，我有听到台神明的迄种感动跟感动。那或许就来学习一下，师傅，你可你去了，你可好你去了，然后就来吧。好，那一贯道我们宝光从政既然是要讲到源流跟发展，那就一定要追溯到在1941年，我们潘道长在上海山西路承接的宝光坛开始。咱潘道长，咱今仔宝光州整个宝光组，就是因为潘道长的舍身舍命，他将这个宝光州整个发扬光大。较早听讲有咱传遍大江南北，咱的台湾拢台湾。迄个时阵的道理，大陆有够好传的，结果咱潘道长就为着道路安尼，甚至为着要互道路发展安尼，所以因的三兄弟内底就伊干迄段时间伊行道场，伊行道场为着要护持上讲就有咱台湾仗义疏财安尼。大家你若做这工作时，因兄弟就甲骂伊笑，是办拢是无讲就是兄弟姊妹拢排斥，排斥咱伊真无法度但是伊嘛是坚持要做这个工作，因为有一句话讲，迷人之谜其绝也易，就是一个卖货的人伊若要决策足简单。迷人之绝迷人绝人之谜其绝也难。一个甲无人不能跟佫叫卖货，迄款就足歹请所以讲，今仔伊发现着伊的兄弟，有熟悉道场，结果道场伊竟然行袂入为着财，为着利，结果行袂入来。所以咱潘道长坚持就是要做到这个工作，所以到尾迄当时其实大陆嘛已经真乱啊所以尾潘道长就甲因讲我卖田，你们笑，有一天你们卖田会没人要。讲了外讲大陆的智慧，拄伊有法度怎啊将伊的房地产换做现金，换做金条，拄好互咱宝光州会当厉害来话，迄当时宝光州线足大，或许看迄资料内底。走足侪国家，一个山区的时阵足侪国家，所以当然这无法度再报。伫迄个时阵，因为伊的仗义疏财，甚至伊对上方的扶持，对道场的扶持，种人讲你嘛甲迄当时咱母亲就甲奉以5姓的总司令，这因为或许道场较浅毋敢咱其他单位有即款的这个属于这个名称，或许毋知，歹势，平时是被或许据实以我们宝光组的这样子的一个称呼，那各位姐姐是非海洋，所以咱潘道长就一直母亲那代就奉以5姓的总司令，总兵嘛，总开关，就是这5姓互伊顾，所以浙江、江苏、福建、广东甲台湾，迄当时就是5姓的总司令安尼，过来就是讲到西元1947年，咱的师尊升道，了后，迄个时阵道开始分真假，然后寺庙老人家，咱寺庙，他来怎啊来接办理修完的这个工作，因为道务迄当时有太济的迄个国族线有乱盘，各单位各种因为拄大陆赤化，所以迄阵怎啊开始有办一个。寸金线、电盘金，阮像阮宝光州6条线，到即摆你看哇，怎啊变足侪条线安尼就对了。因为迄个线路就是当初是伫遐，大陆上海遐开始传出去的金源，宝光玉山、宝光电铁、宝光迄个兴业、宝光小毋是兴业，宝光建德、宝光玉山、宝光建德、宝光明本、宝光绍兴、宝光崇正。到后来，又跑出了一个宝光元德，或许开始那时候跟这讲，宝光元德是从这出去，因为那时候台湾有10个，宝光崇正有10个单位，台南市那时候也有，然后台南市、台东的、花莲的、台北的4个单位，原本10个单位，然后就因为道场的分裂，这带来会报所以带来变成讲怎啊，反正。这个乱中有序吧，这小后学的不便说什么，反正道场的分类，这可能是上天就是按部量刑嘛，
这个我们在课堂上都会是这么讲的。然后上天暗度良缘，当然就是个胎啊，胎真硬实啦，咱若真讲实实，当然像个你就袂去好奇啊是啥，咱就留咧这条上单纯的这个道场来好好修安吼。所以师表迄个时阵为着要互道场有一个正用的迄个方向来收选，开始创金线定盘顶。所以迄个时阵各单位的前辈头前面拢会出来一摆创金线定盘，所以像法院大道啊好像咱新义时啊，阮若请到是真理天道。法风从政是真理天道，那时候变这样子一个版本法风从政我们是真理天道，法医大道，我们新音或者就是请来的时候是变真理天道安尼所以同年的9月，迄个时阵就是咱的迄个咱国防组有一个老前辈，说陈文祥上陈文祥陈老前辈上文下伊怎方招等于上海总团咧，有甲阮接办金线。迄个时伊的身份已经是上海爱华医院做院长，伊是台湾人，绵桃乡的人，绵桃乡的人，但到台湾去日本统治，伊受去，伊坚持我日本统治，所以伊过大陆，日本读书读了，转去上海，因为战争做者伤亡所在，伊就伫遐咧，医好免伊迄战争伤亡的，所以伊遐创办一个爱华医院，做到全军，有真济，所以讲，伫迄时阵就开始咧乱盘，开始咧定盘筋所以伊拢招等，叫走来上来总来接办亲线，所以真便宜做台湾的同时间，就是五省的总司令嘛拢有等于每一个省要爱有一个司令安尼，上香港的司令台湾的司令省各个拢有司令，就是一个总兵嘛，大刀总是要有一个活水源头所以咱的做法就是迄个活水源头就是陈司令，陈司令是74年，伊天底了，伊蒙古创造转个时来建就是妙启大帝，所以以下咱就讲妙启大帝所以妙启大帝伊就是民国34年，1965年1945年。1945年以来，1945年12月16日，来到台湾。伊要到台湾的时阵嘛有受着三大劫，就是迄只船杆抓到当时无方向，方安迄个指南针指北针也是指北针嘛叫海里也无方向，倒伫船仔顶拄着海贼，这种对性命拢足危险的。拄着海贼你就无机会，因为海贼就打人抢，性命抢打拢来抢结果讲一个海贼一个靠近了，结果海贼大马上迄船仔闪过来，撞伊就搁如伊直走安尼。过一阵为虾米会走？好想知影，因为咱迄条船离迄个越南的时阵，拄咧爆难，遐2、3点的时候，转来伫台顶哪讲嘛使哪好，嘛使哪闹，迄讲甲大家听甲感动到要死。迄报名一个入来，伊20几个柜有当个边仔迄个库存，结果报名入来，硬实实要出去。咱就想讲，哎呦，咱来天文数字遮感恩。第二场佫入来，几乎大家拢带去，就趁在那，惊死啊！结果因入来佫放佫出去，大家嘛是佫跪啊。结果迄对第3遍佫入来，嘛是共款即个行为。过一阵，这拄啊含司令甲为大陆要来台湾开放，所有着3遍的劫共款意思。所以因感觉讲天文数字真正是咱即条道真正有够赞。迄报名是规个台山拢唱，大地无拢是有伊遮结果咱就无当伊大路边就伫印尼大路边，结果遐轨道3进3出，拢无甲咱上海解真个甚至无看到一堆人跪伊即款的天数伫倒位？就是昨天小路甲咱斗相共，不管用什么方式安尼，这个当然在社会上我们常常听到过，都是一直用社会主义安尼所以迄时咱的司令家接着即个资料就来台湾开放1945年12月16日有钱了才民国台湾10年。或许看迄文献内底是写迄个医生过来了，国祖线有安尼前8只前面内底
算讲可能迄阵母亲脑袋有摕一寡迄个听讲啦，金条伊伫国安尼互伊，啊来告诉啥，逐个拢来找伊摕，告诉啥来台湾就是来找伊摕来摕第一，啊因为伊是台湾人嘛，啊台湾人伫你台湾人，就是真正常就是安尼嘛吼，啊所以就慢慢挖到伊头我就看出来，哦，或许知道的时间无限太长，太多或许就仅此这样子报告，华山母亲大人只接受任命，哦，我们陈老师叫台湾的书理，那他的职责就是替你们看家，哦，就是替母亲老代教咱这个，哦，就是来保护安尼，啊，所以我们那个妙吉大帝哦，就是陈淑敏哦，是1945年到1988年成道，有经过77年的期间，因咱的道场嘛有哦，虽然迄个国光中心嘛传了有咱头壳真好，听讲有咱头壳真好，伊就还有偷去看台南市的道场，哇，伊迄个时阵有遐大间个道场，安尼算足好个，伫迄中正路，迄阵中正路应该是台南市上较兴个嘛，结果有4五间店面，一二楼拢租啦。哦，楼顶甲做道场，甲咱个产房安尼，哦，甲上房甲种种安尼，就先开发会种种拢伫遐。干那楼骹即两楼租人安尼，就我都维持，就20万啊。伫迄阵到即摆，我都维持整个道场都有租人。哦，啊所以即嘛是真感恩哦，即等下甲大家报告，因为咱从咱单位的即个哦，即个属于因的理念实在是，哦，有感觉出去过。就真正出名个，等下叫大家报。所以迄当时我咱感觉为着政治的因素，吼，啊，咱伊个着还未合法的因素，吼，结果伊阁是医生，啊，伊阁是遮尔咱兄的一个，所以每一遍伫迄个时代若逐遍咧掠吼，伊拢甲你掠着，所以伊有3次的烟狱很严重，入去食枪托，食到迄，伊讲的老人家讲，迄安尼弄到嘴，弄的喙里肠去，后壁佫弄的，规条要过来伊，吞落。真苦个，听了足艰苦，所以逐定来等着咱黄师傅吼，若咧讲着陈师傅的即个过程真苦，大家后人过袂真过去，道遮尔啊殊胜甲尊贵，为虾米修道遮咱受着遮大个迄个磨练？吼，为虾米咱尤其这是一个老前辈，吼，心担大道的贵面，为虾米受着遮大迄个？所以迄当时咱来看这拢足艰苦，所以阮目前啊，今仔内底或是想要放伊个歌，或者是着歹势，就无用来放，或是若即个歌若起，只有大家就知，毋甘要即个，咱即个来去代替迄当时个辛辛苦苦安尼，但是伊个辛苦虽然受着遐尔是阻碍，受食政治、食枪托、食济遍。哦，甚至伊关到上尾一遍，伊讲伊着求书叫人家讲，如果所以说人家，如果你若是地主，一定到遮来，他毋不甲紧甲带倒去安尼。结果梦中翕的叔叔叔尾就怎啊伫遐讲吼，即个囡仔吼，迄个啊，倒袂直哦，真正咱迄个是搭伫伊着，而且梦中着听叔叔叔尾两个讲，啊好啦，放风水啊，放风水安尼，隔工了，真正就伤放出去，感觉内底伤放出来。哦，这慢慢咱命叫大家甲伊考数，不然慢慢伊做好个代志，咱免来知，哦所以嘛，而且遐尔啊辛辛苦苦的政治因素，甲考验之下，嘛是变成了国公所有10大单位，伊10大单位当然啦，以咱目前的单位阁是非常的细，非常的细，不足以形容什么所以到1988年，咱那个命叫大家蒙古创造了，伊就从这个会面。署名的这个会面，就是替母看家的这个会面，来到咱目前的黄先生3世下人，伊来承接，迄个是10大单位的领袖拢转来，10大单位的前面拢转来，伊要进行的这个黄先生来交代，伊来替母看家的会面，因为迄个时阵咱黄署名上少年，10个老人前辈内底伊上少年，迄阵因为是上少年，所以才受到考验。咱来追溯，师尊迄个时阵要交代，交代所谓普渡兵的时，是毋是有咱受着10大地主，嘛是以上世啊，嘛是共款受着遐尔大个考验，所以咱知影这款大道
必须要伫即个考验当中哦，才能考进验色。所以黄司令嘛真辛苦，怎接过来？哇，接过来了，当然就是单位就会拢有一寡个就是嘛我紧，伊讲迄个咱单纯迄个我度迄个喙齿讲落去，工课做伙吞啊，我实在无法度，既然假是要去牵涉，咱当然搁较咱嘛是爱忍耐尔啊，所以迄个乱换又还袂歹讲啊，因为迄阵咱咧着中练山寨，听讲迄阵有大单位啊，处理迄大单位，转来甲所有物件翻了，翻甲老孙黄孙你讲要饲山寨，一顿饭着偌大，身躯剩19箍。迄77年代剩19箍一年，民国77年，饲一堆囡仔，伊山寨是咧倒场要用，山寨囡仔咱爱去甲饲，爱去甲顾啊，结果票嘿啊，摕甲剩19箍，伊讲安尼赶紧去招，赶紧拢厝拢毋敢转去，从迄囡仔带来，迄阵10几个囡仔带来，啊去美个长青林道四界走，讲有半年时间拢咧流浪，若无去互迄找着的，安怎惊到要死，惊到。因为单纯你要走时，伊就交代这囡仔甲顾好，就经甲顾好咧。所以咱黄司令是一个女性迄当时嘛40几岁，一个女性甲家己当做查甫人咧用安尼，囡仔带来四界走，开始借钱，开始生活，开始用安尼，开始去租厝，含伊迄阵伊已经有飞机人着嘛，毋敢等伊，种安尼，所以就是讲咧，无安尼无。就敢咱咧搅物件，无安尼搅来，可能较袂当看到真诶、较顺诶、较赞诶，较999诶纯真，所以经过了这个会面的传承，得定都是有一寡那个演变，咱黄司令主编就是忍辱负重，就是真好真赞，就是讲迄个就是咱陈前人，就是咱黄司令诶先生，迄当时伊嘛是前人啊，大家拢称呼前人，陈前人。伊就安尼家厝诶，家店诶，伊都足顾伊诶一个人啊，就嘛是顾咧，因为做迄铁工厂，伊嘛是甲顾诶，当然就是一直去借四界去资助咱诶黄司令伫外口咧流浪，迄就敢咱着作为派着拄着无派着迄个假西四界去咧流浪去美哩迄个猎人，或许就是安尼听安尼感受，安尼感安尼感安尼好，只若讲到这真的不敢触及这一块，触及这一块，几乎每个宝宝中正的点是大家都是潸然泪下。我说那个说的是苏北人，真正大家到说苏北人太唔甘嘛，太唔甘嘛。原来咱的存在，咱今日有个人是，原来是这老前辈，真正上来上课讲抛头颅洒热血，这样子把这个会命的传承，还有很感恩就是我们的陈前人，还有那时候的我们2位领导，也是目前的正领导。姚章正上姚下章，他在金陵，那时候金陵宝宫就大义凛然，出来到头时，阮即个司令嘛，种种个，迄当时迄个咱的目前的吴领导迄阵才读高中尔，但是伊知影啥物是真诶，啥物是假，啥物是对诶，啥物是毋对诶，就算对方千军万马，因为迄6个单位拢足大个。咱这单位无啥，就一寡老弱残兵，就算对方千军万马，伊嘛是挡伊头前，含咱正宗人啊，挡伊头前。迄种，所以这两位领导，实在是目到目前为止，所有的报讲总结的，就是大家若了解到伊的过去，甲伊的迄种英雄气概，你看伊听话护持会啊，迄种牺牲奉献付出，大家拢足感动的，真的太感人太感动了。所以这3位恁的护持委员之啊，辅助队伍众志成城团结一致啊，大陆慢慢逐渐开展。就敢咱师讲伫迄个时阵若讲了报讲总结，敢有即个单位，敢有这个单位，真的，因为受到大厂的考验，而且前人辈就是因为常常伊所有人家己就受到政府的足大的注意，所以若变要掠伊就出来。我，永远着头就是我，伫台北个掠，台中个掠，屏东个掠，这四个拢掠，只要人风吹草动伊就变个，讲我就是永远着头，我就是头，就是逐边拢掠伊看，所以报讲专辑就较掂，所以报讲专辑为啥小单位伊就是毋敢办，伊受到太大的注意，拢完全毋敢去办，所以你看报讲这边报讲有迄个小英民不哩当时嘛，拢比专辑搁较大，
嘿啊，我讲摕着我，你看咱亚洲的迄个首富，到场啦，嘿啊吼，所以宝丰重振，如果要谈到重振的道路的崛起跟原因，无非就是或许把它归类为这5点，就是有强烈的使命感，因为阮是思念组，思念就是所有的总成员，就是源头。老阮所有人家将台湾的厝就交代互伊，所以伊有交代咱的厝要来顾好。要顾厝，当然咱拢做过爸爸妈妈，咱嘛是头家嘛是，咱知影要顾真艰苦，要顾一个厝真正劳心劳力，真正无简单。嘿啊，所以讲所有的一切的拖磨，一切的折磨，一切的困苦，一切的种种，伊就是两个肩胛头担起，就安尼尔。一位老人家，一个奋斗，一个奋斗伫迄个大环境安尼，所以哇，讲到这，大家搁更加赞叹。所以咱怎大家拢有强烈的使命感，一定要反攻大陆，回种以前的强烈使命，一定要把这德物反攻开，要不然真的愧对天师的，对不起我们的前人，对不起我们的老前人，对不起那几代弟，对不起上方等于是这么劳心劳力的，好不容易把这个会变整个传承下来，所以迄细字的，阮咱看有反正 BA 啊，经验给我大家看，第二个强烈的基本信念就是，阮的家风，宝丰庄一个家风，阮拢家己自诩，阮的家风就是听话，因为领导也听话，迄领导住伫屏东所有人甲一句话，晓早啦，明仔载要开了，好，我马上到，安尼。屏东我一个所在脚车行来，行到车头，车坐了就，迄个台中要放一个脚车去落安尼，屏东车头一只脚车，台中车头一只脚车，就安尼落来到庄城安尼，晓早一句话尔就知道啦。所有的都真好势，包括阮王经理嘛拢共款，甚至迄阵佫有一个，佫有一个点数伊打来到台中了，打来到台中转去转去到台东一个听着，迄个孙女人甲恁交电马上还袂到厝伫迄个车头马上挂咧，坐车坐倒转来，重振。所以咱听着这个，过去的前辈才即款听话模式较配合，相对的咱就是就是尽量保持尽量做安就对啊。所以听话模式配合牺牲奉献付出，这是为成干无效。咱个人的一个修养嘛是对上方这一个表达。过来第三个强烈的渡人使命感，因咱知影13组18基面就咱即组上迷你组，咱即组算迷你组的，迷你组要出头哇，足辛苦的，所以倒伫咱的手，厝的咱要顾，结果顾甲恁比了啦，顾甲安尼一间厝顾甲根本顾袂了，安尼顾啊就足艰苦所以所以过来嘛，真侪前辈才嘛有误会重整因为好学一直虽然是小好学嘛，有听讲，足侪前辈才咧讲，有人甲倒安尼伫迄14路口，恁袂倒，过一个毋知敢听，宝丰庄前拢会去路边倒啦，有听吼，嘿啊，因为迄阵孙了人家读了一部《十字街前卖仙关》啊，黄永旭世界里面不是有一句话讲十字街前卖仙关吗？咱老母娘着交代你去14街前来卖仙关啊。对无？你去普渡种水，这嘛足正常个代志啊。那个仙女每一遍若来灵堂，主笔拢甲咱讲，咱来去攀岩、结缘、广度有缘，还是继续学我们佛教在家随缘。你感觉在家随缘，你重新可以来吗？所以后来好几个领导他们开完会以后，重新开始，就到每次安堂办到初一、15什么的，我们就一批人。就开始安排，从初一到，反正初一到15，15到30，就是天天在路边办到，哇！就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观念，就开始，整个道路就慢慢的上来，当然这样子还不足以让道路蓬勃发展，只有路边路人一定要渡会条啊，毋是大人就干那见倒袂使，一定要渡会条啊，所以讲有咱强烈使命感以外，嘛一定要有方法有想法才会有活法，对不对？嘿啊，所以讲伫体制上，即个时阵，哇，所有人家怎去做一个重大的决定，更加容神一名，就是爱莲花政策。调师主编，伊拄则有调师咧介绍这位是总理嘛是啥是好，
所以较早装置嘛是共款，咱的道务拢共款，因为既然甲咱的道的经费大约来，那么咱的制度嘛拢差不多。所以迄个时苏联人甲颁下一个制度，就是爱评话政策，前提落来就是一个就是领导分啊然后落来就是副领导落来就是点传师落来就是工师来就是小组长来就是单主来就是整个较无中的领领有领种安尼就从这拢省略起来，直接无较早比较迄个民国81年时，若看电视我规个甲迄个参加嘿当然社会舆论了，咱就甲迄个你道场内底就规个参加，若离大路就无去参加。无较早大概枢纽来的时阵，我记到台中车头遮一个区2、300人拢规个来参加，迄报纸刊甲安尼甲咱攻击安尼，尾来只要一到咱联盟来，才规个参加，若是外口就无安尼。所以这海平化政策是颁布了，哇，瞬时间，迄个时点啊，输着真尊贵、真庄严，但是就无遐神秘啊。若无就81年迄阵，82年、83年、84年、85年，迄阵要看电视无简单啊。因为电视台，迄阵我咧想，电视台拢后壁放一个，咱头后壁袂走啊。你这是啥物？啥物情形？咱迄阵还阁先着真所看到的，嘛是人讲咱嘛倒咧听安尼啊，是毋是？过前迄阵是毋是拢这个？真正拢电视拢偷来，电视偷早，食饭人无满意，到底是咧食饭嘛？拢比迄北京是做啥？嘿啊，迄当时咧倒落时间，所以受着外界真济个迄个甲咱打压也好啦，误会也好，误解也好，种种安尼，尾来就是咱所有人家颁个这样子一个想法，好，从此就是比较容神易民、比较亲近的民意安尼。迄个时阵，透过着咱个迄个技能看家，透过着海平化的政策，哇，迄时阵就有真正就看着迄时阵就真正看着一回一回一直入来过来就是互相不断的创新活动。迄个时阵就开始，因为好像有拄则有报告，伫83年、84年啊，或许就平安乡就开99个人的迄个读经班啊嘛。3、4班校，坐甲出老练的，我来遮教，咱是咧做读书班，一世人拢秘书吧，即摆徛咧打迄种感觉真够好个。嘿啊，真正差不多济啊，想到即个道安尼，不能讲我水涨船高，无好势一世人就毕业读房嘛，咱是来做读书的，一世人毕业读房，哪有？从厨房要走到这个讲堂很远，各位姐姐，也是时间走很远，真的。不是说从厨房走到这边很快，几个月就到，真的走了很远的，走了20年才走到这里。哎呀，就是不断的道路上的学习，不断的感恩、感动、感谢。所以那时候就创立了读经班，读经班还不足以成长，家长成长班，因为所有的班级都需要家长的认同。我们办了那么多的活动是为了什么？渡人，那就是很自然就要把家长读进来。所以那时候就每一个读经班，一定要有家长成长班。所以全省我们有400多班，展现400多班。每一班上侪人100几个，上介少的嘛，阁有15个，阮还袂收，就15个家庭阮才有收就对了。你囡仔若来，大概若咧报迄个班，囡仔拢是几啊？就是囡仔若来，家长一定来，家长若无来，我就我收。所以真自然淘汰一波要甲弄做托儿所，甲幼稚园，我明白过来，好大的托儿所。所以阮就开始迄阵，拢会报告中央嘛，有啥问题，我就等伊规个时就来讲，所以人家活动，迄当时咱的大陆迄个网络的系统嘛，建立得很好，所以会当写，你会当拍灯讲日本就讲讲我是讲是遐规个了，所有制度、所有体制、所有活动、所有一切，哇，伫迄当时办甲非常好。然后家长一个坐，就是讲安尼就大个对啦。希望迄家长在地菩萨是不是在地招生？是不是？我今天要比如说要丰原的人才，那是不是就在丰原找，对不对？所以我们又办了讲师班，就是读经讲师培训班。迄一个讲400几个、4、500个，安尼一个月一个月一直开安尼。
尼开20、30年开始卖，迄个时阵毋是用药的，毋是用药，迄真正，迄个时阵打入入来吼，真正嘛是叫来一直叫来，就一直看会到这个那个感觉就上来了，哦，然后再后来就媒体的弘法，媒体弘法，谈迄个较。你开始看到你手机听到就敲入来讲，啊我要安怎来参与，啊你伫倒安怎专线哦，世界拢是哦，啊然后咱的等于公民就开始写电视广告，一定是爱讲着嘛，所以哇，规日通去工地一直写，伊就带一木来，工地一直写工地大学伦理证，哦，什么一直写，甚至你看北京，啥物迄个上海，甚至你去迄个乌北去乌来，拢还佫听得到，拢还佫听得到。嘿啊，哦，啊，迄个时阵看会到讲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观念理念的提升，而已，整个道路就上来了。哦，就是图书班，哦，让媒体弘法，哦，啊，迄当时就是你这几行，慢慢，你有看到哇，整个从政，哦，就看得到他的活力，他的年轻，哦，他的血就这一批的上来。那我们就在家里面，哇，与有荣焉，真的那种感觉跟感动讲不完，真的讲不完。那所以从这个道场，啊，或许还会有3多了。第一个课程班级多，真的课程班级多，因为或许曾经有听到某一个单位，听说他们上了7年学制以后就是讲师，在从政哦，你上了70年哦，没有考过你不能当讲师，一定要考过才能当讲师。目前一定要考过7本经典，每一本经典都要80分以上，默写80分以上。才能有机会当讲员，然后当了讲员以后，一定要考讲师，又要经过2次的那个上台讲课，哦，啊每一堂课还是不能拿奖励，不能有电脑，就这样子，每一次考试还是要80分，所以你总共要经过9关，要评过9关。考试都80分以上，你才有得进来。这一科的单数，然后2科、3科，慢慢的，因为这个讲师有道路中心有统筹，那个统筹的那一位点是真的是非常了不起，真的了不起，真的我太佩服他了。他虽然人在台中，但是全省的等于是全省的讲师的格局、境界、思维、能力，啊，了若指掌。啊，所以或许足甘义的，因为吼，像阮或许领个时是每一年有3个工地互阮写，啊或许啊，知影啊，到第4、5年，或许讲第4次的，可不要那么多，或许每一年收到6个奖励，知道吗？那真的是偏劳命啊。他说怎么6个奖励？我们每个点是都3个奖励啊，那你为什么对我特别好？每一年都6个，从领兵到现在呢都6个奖励，真的是假的？所以把它弄写是十几题，我写54题。领兵10年写要到60题啦，当时拢2、30题安尼，每一年3题，或许就一直写，一直咧看书，一直咧写，一直咧看书安尼。所以自从领兵哦，10年有捌一个督办，或许定的10年拢毋捌1年。但是到处坐喺电脑前看书都看不完。哦，那时候真的是压缩了或许，所以或许真的内心里面就觉得，从政的课程非常多，从理行义理、人的自由，哦。然后真美讲员、讲师然后到集训，真的非常多。每一个月后学每一个月有17天都在道路中心。各位先生，那个班怎么上啊？一个单数一个讲师尔，17天拢是住伫床上，拢爱来拜六礼拜就去，拜六礼拜拜5暝就去一班，啊礼拜下捌倒转来安尼。甲算者每一个月有17天。较好命，迄个月12天无咧做物件，安尼上班要怎算？所以除了做头家以外，做头家嘛倒咧，因为店拢无咧顾啊，所以无法度啊，就只有是，甲阮太太吵的，阮太太我吵到十项全能，较早8斤，吵到只剩150公斤。差不多袂算啦，现在都差不多，伊歹伤济物件，只要道场哎，有一个你去学。有一个机会，所以我即摆学到培训部全部个安尼，无18班，无嘛12、13班，真的。阮的多元德育教学12种，对无？啊，所以伊至少辛苦15、16班个副业安尼，哎呀，到今聚会多，
初一十五的聚会，小组长的聚会，各小组的聚会，然后先佛圣诞的聚会，然后又是年度都会有3次的那个全世界同步的那个办道日，有几拢国晚会，从开班到结班就是国晚会，所以聚会真的非常的多。咱人就是安尼，人来做伙借钱借较有，敢是安尼？就是大家拢会做伙，感情就较饱。有啥物无好，就改善；有啥物好，就叫改良。反正就是在那一个时间，就这样子整个感情也好提升了，道义也好提升了，温暖提升了，大家都感受得到。真的，在那个时候，或许认识了很多的单位的好几个单位，他们的前景都会直接他说，做起个，咱一摆到恁这团队拢感觉无共，迄个都无共。或许环境甲拜拢好，原来就是温暖无共。因咱到台南较热，较热，可能温暖较济，因为拢有迄种感觉。因为每一个囝属于带领迄个风气无共，咱的所有人感觉就是温暖。伫阮咱高中就毋惊人食。所以大部分拢煮足济，拜二拜三拢煮足济好食，所以变拜二拜三咱就讲讲佛堂，讲讲讲堂就有不老的人，流水席拢食好势的，就拢会倒来食。拜二拜三可能就倒来食，平时拢会使倒来食，有闲就倒来食。所以或许就这只，所以或许咧带久就是定定咧食火锅，因为或许就开火锅店，有几点火锅，每次聚来这个小组，因为或许以前有8个小组，现在有新点是0，所以或许多2组出去，剩下6个小组。以前8个小组，几乎你看一个礼拜才一个月才4个礼拜，所以8个小组一定要到位了。所以几乎就是定定咧食火锅啦，定定要领导，到这小组拢来，到这小组拢来，一定要搞，一定要食火锅，就这样子联络感情。所以道务不落实，所以像今年我们光辉就被颁奖，光辉说到咱黄书的颁奖，光辉讲，光辉今年有几十个签到，到即摆无一个落实，大家都调了，真感恩，对不对？比如讲有100个签到，拢无走到半个，就是这个温暖鼓励。或许知影换起真侪就真咧自比讲，哇，这签到足歹过，还是条真歹过。知敢若做伙个王才会来呢。或许都一直觉得吃喝喝啊，整个大陆就在吃喝喝之中，感情都培养上来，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道亲聚会多，再来先佛慈悲多，因为那个妙济大帝蒙母宠杀了以后，有留下12个三才，然后现在黄叔呢又把他训练到。因为那几个有好几批的三才都已经领略到点师了，所以一直训练到现在有5组，每组有3位，还是持续的。所以全世界我一直走有5组，搁后壁搁有囡仔搁咧训练所以所有人讲伊拢讲袂饱，因为半暝拢定先去啉大，迄囡仔搁爬去讲病。训练3才囡仔3才囡仔都是天天，也甲孙女一个早，孙女讲，我这边查迄囡仔。你训练3才囡仔是安尼，你像正经班囡仔，小训练大，请起来就去了。就讲孙女就讲规日无困，伊遐顾伊。这就咱特别的文化，就是安尼，所以课程多，精进理念的沟通也较紧，道亲聚会多，感情也较温暖。所以咱道亲是有奉献精神，咱光辉有奉献精神。爱、关心与陪伴，要发挥大爱，要关心关怀众生，众生才会陪伴你，你也才有机会陪伴众生。所以光辉的五字真经，爱、关心与陪伴，就这样子很简单的一个想法，一个理念而已。那个温暖到位，关怀到位，众生就这样子好，所以咱宋朝少王先生嘛，前有15000，后有15000，中间100年做了许多事，何况人之生？几人得百岁？如何不喜欢使人更憔悴？生命是有限的，就是敢若物件共款，生命甲物件共款，拢有使用年限。
就是中差不多100年的时间，吼、头前的亿万股咱毋知，后面的亿万股咱也对袂着，中这100年，就是靠咱的力会当做偌济就算偌济，吼、啊所以讲，何况人之生无几个我都活到100岁。所以伫这100年当中，要安怎来好好活出咱的人生，活出咱的世界，画出咱的声音，创造咱人生的意义，创造咱人生的价值。这就有赖咱洪教师，咱也是真慈悲，拢会邀请学校候选人来含大家建言啊，互大家有阮有了解的机会，这我嘛足爱做，嘛当来各单位来学习，哇，或许终于看到下一个这个活动真的很感恩，刚刚总结是这我这么厉害，这么好，这么棒，而且这边空气又清新，透早起空气到底拢是甜的对无？嘿啊，够赞，我觉足感恩，真正足感动。嘿啊，真幸运我是兄，哈哈，对啊，所以像细命甲无法度含天地相比，等相比对，瞪着跪在觉悟跟生命的长道，查知人的价值跟意义。免有了，互世间，伫咱活伫这世间活出价值甲意义，有赖于咱来，就是要安怎听话，要安怎来学习，要安怎来配合。这是属于咱内心的部分。要安怎来形容活讲牺牲、奉献甲付出，各位真注意，咱的前天父咧做互咱看，咱的上天嘛咧做互咱看，啊无请问真注意，释迦牟尼佛在食啥物头路？观世音菩萨食啥物头路？要做为伊个什么东西？无啊，星云法师、圣严法师、正言法师拢无头路。你看人伊的房间有变较大间无？真诶呢，或许拢直直含这个道理拍来。阮兜王教师19年了，拢无头无路，起一个700几平，伊过4500是几条来？我到即摆嘛搁咧怀疑啊，无头无路19年咧，伊较早为台中来台南的时，早99年，99年开了后，